可能这个啦。海蟑螂我记得长得像蜘蛛啊，不是吗？很多脚的。那跑超快。对啊。可以解眼哦。你是不是把藤壶误以为是海蟑螂？正确答案是。Hello， 欢迎来到名展影响妹子看电影第5集哦，很开心终于拍到第5集了。然后我们今天来到名展的英雄厅，那我们先来介绍今天的妹子群。Hello， 大家好，我是尼亚。Hello， 大家好，我是露露。Hello， 大家好，我是芊芊。好，我们今天跟妹子们来名展的英雄厅啊，要看的电影叫《九龙城寨之围城》，超越25亿台币的现象级票房，港式癫狂美学回归。香港电影的传承力量，以后城寨啊，就是你们这帮年轻人。神仙卡斯打架的年代，到城寨作乱，命都没有，激发出角色野兽本能的破败环境。就算要死，也要拿回九龙城寨。就让我们一起进入九龙城寨的世界吧。搞死！大晚上戴什么墨镜？我们今天一样会有小游戏哦，跟来宾玩一些小游戏，你们会期待吗？不会。猜错的会有惩罚，然后下次我们下次会有个大尺度的表演这样子。我知道是什么了。我一定不会猜，我超不会猜东西。恐怖箱。好，我们准备要开始要上道具喽。我们的恐怖箱已经上来喽。铁丝先来说一下游戏规则，就是3位美女啊，她们的手会伸进来去摸30秒，然后猜里面的物品是什么。猜错的话会有处罚。我们的处罚方式就是会出外景，然后大尺度的服装游街示众，大家可以敬请期待一下哦。有谁要先第一个摸的吗？我们来点名好不好？好。好，露露先来。我们最勇敢。他是我最勇敢。你看起来最勇敢的。他是最勇敢，是真的最勇敢。要手伸进去才开始计时吧？对。摸太快。真的好可怕哦。你摸到吗？好像还好。好像还看着。他好冷静哦。对啊，好像还好哎。你们是不是准备东西？你有摸到东西了吗？太弱了。这是我最怕的东西。真的假的？对啊，我什么都不怕，我只怕这个。真的假的啦？要出效果了。真的是我最怕的。我好怕哦。我要，压力好大哦。小心哦，小心。小心哦。对。软软的，毛茸茸的。对，你再摸看它有舌头吗？没有吧？好，我觉得可以了。是吗？对吗？你猜出来吗？你猜出来吗？30秒可以了。捞一捞。是不是动了？我真的超抖了。是好像还好。等一下。他很好了，小心点了。他刚才看你了。好可怕！什么？西边玩的时候很容易碰到。对啊。对，我们刚才有摸到啊，就类似那种豪华的，而且有点颗粒感。有颗粒感，它是生物。真的是生物吗？对，真的是生物。它会动啊，所以我答案是不可能存在的。平常软软的，受到刺激的时候会变硬。会吐舌。例如我的拳头。啊，你们都作答完毕了吗？对。对自己答案有自信吗？没有。好，我们一起来公布答案喽。来，1、2、3。哦。不可能这个啦！厉害哦！水啊，水也是，这个会在水里面吗？水很常出现啊。西边有没有射龙啊？
会有吧？剪啊，然后吃如果是这个的话，我会直接尖叫。我知道了，一定会跑。你是把藤壶搞成海蟑螂？藤壶，你是以为可以截一截的，海蟑螂我记得长得像蜘蛛啊，不是吗？很多脚的。它跑超快？对啊。可以截一截的。你是不是把藤壶误以为是海蟑螂？正确答案是抓出来。好，我转给你们看哦。压力好大哦。来看哦。好。哎。蛇。我好像还摸到肚子，谢谢大家。我摸小的，谢谢大家。就轮子拿变色龙那个轮子，装一只的变色龙，太有想象力了。但是这样两个要处罚怎么办？海蟑螂也算是尽情。两个可以吗？这里好像是新竹巨城哎。哎，你们已经做好准备了吗？已经谈好了。好，我们要看的电影是《九龙城寨之围城》。你们有哪一段最想要吐槽的吗？完全不有，我觉得他其实可以停在他们那个4少，就是一起在鱼缸生活就好。鱼缸生活，鱼缸生活，我想说，这么辛苦大啊！家想要的口误变成鱼。好好床不是要睡鱼哎，这缸？样的结局会被撕电影票吧？我电影要没有报酬啊！片不够爽。对，你的坏人一定要受处罚才对对，啊！他人要受处罚。但是你们不觉得一打开不是钱很解吗？对，但那个就是他埋下的伏笔。他拿错我东西拿下来了。我也觉得这个我觉得合理，这个我觉得就很想要他拿到钱。对，可是我觉得如果拿到钱，对，我也觉得他就结束哎，要买身份证，剧情不会安排的。买完身份证还可以租房，有没有？随便了。他就不会去九龙城寨。哎，那你们觉得哪一段最好笑吗？哦，戴面具，对，那边剧那个好笑，那个好而且笑。重点是我原本以为他买那个糖果是要去安慰那个。对，我真也以为，不是有一个负责吗？对，这个完全没事啊。对啊，哎，对耶，后来就没。他还扫风腿，他又跑了又扫风腿，还跳下去。重点是最后爬上墙的时候还这样。那你们今天看完那个英雄厅的画质，你们觉得怎么样？我觉得很好。很好。非常。那你们有内心有分数吗？有。好，那从莉亚开始。画质，单讲画质。对。画质我觉得就9分诶。现在你们在拍吗？真真的假的？我还是用手机耶。我以为没在拍，就只是在拍。等于有点在聊天的方式。真的假的？你表现得很自然，你表现你拍的很自然，这才是实际的。自然呢。怎么办？我好尴尬哦。我以为没有在都拍。很常在画，我也是给9分。我是莉亚9分，对然后我露露9 9分，现在是讲画质，对画质画质还要讲心得吗？可以啊，可以讲印象。像为什么你觉得这个为什么你给他9分？因为那个字太长，我也记不起来。九龙城寨之围城，九龙城啊，九龙城在里面的就是它的布景很细致嘛，所以因为画质很好，所以都看得很清楚。演员说那个一进去仿佛真的到那个地方，有。那管线那些都很就是很细致，对，就很棒。他们的美术要给一个赞。那会8分嘛？对。因为上次国宾它很大嘛，可是就是因为我们坐很后面，所以我觉得就是可以全部看到，还蛮舒服的。啊，只不过就是这个比较小一点，可是我觉得这也看很舒服，因为刚好就一个画面，就是可以一次这样看完的画面，就让很近可以，就少了一点震撼感，但是又觉得很舒服，所以才少1分。我也是给9分。好啊，我觉得这个会给9分，有一幕印象非常深刻，就是他在回想他偷渡来香港，他那个很大艘的那个船，就那个很浪，然后那个浪非常的重，我从来没看过这个在电影院的这个只是一艘船一个浪，我连看那个李安导的那个一开那个少年派那个传承
我都没有觉得这个画面如此漂亮。我现在可以看一个香港电影，就只看一个船，看一个海，我觉得哇，这个画面好棒哦，就这样子，就我觉得这个我可以就值得给9分了，对。这是船的功劳，船的功劳，船的功劳，没错。画面我想要给10分因为上次我在国宾看的时候，国宾是双雷射投影机这样子打，我觉得画面很亮很漂亮，是我看过最漂亮的画面。然后今天看的画面，我会觉得还蛮亮的，就是很多它九龙城精心布置一些布景啊，都拍得很细，都看得很清楚。然后再来是会到10分，除了画质漂亮之外，我觉得他们的美术就跟露露讲的一样，就是很用心，你会觉得他们好像是香港人当时真的在那种很拥挤的地方生活的感觉。陈洛天嘛，由下往上看。陈洛君啊，陈洛君啊，对，由下往上看，就是香港那种很拥挤大楼那种很不舒服的感觉，那种压迫感，他又把它做出来，所以我觉得画面我要给他选。就是它里面什么？里面都是人情味，对，对啊，你从巷头爬到巷尾，你已经身上一大堆礼物了。那再来是音效的话呢，我们有什么就是要给几分吗？音效我会给到9.5因为我那时候有听到那个他们不是很多刀子吗？然后我觉得那个刀子的声音都做得很真实，就是你会很真的觉得就是哇他们要打仗，对，他们打架了，对。然后所以我觉得这又更再厉害一点，就是给到9.5分。9.5分，好，露露呢？我给8.5。那我的理由其实跟英娜很像，但又不太一样。就是因为那个刀子的声音做得太好了，然后我对那个声音有点就是没办法接受，所以我那时候他们在这样子恰的时候，我一直在这样捂着。我说很像刮黑粉，对，就很对，起鸡皮疙瘩。我跟露露一样，因为我其实比较怕血腥，可是我给9分，因为我觉得太逼真了。我每次听到就觉得天哪，好毛，就那种感觉。对，不是因为冷吗？一半的。我给8.5。那给8.5原因是因为它这个里面没有太多的需要重低音的地方，但我觉得还在8分以上，就是代表说它有些部分我是觉得可以赞许，可能譬如说一开始在逃进这个九龙城寨的时候，不管它是从什么上面摔下来啊、撞到啊、敲到啊，我听到我都觉得痛。他那个不是有一部他那个手指被削掉，我记得我们上次一起，就是他血还在包的时候还在滴血，真的太痛了，真的太痛了，他就喷血。音效我会给9分，在他跟他们一起生活的那一段，就会听到前面比如说他跟古天乐讲话，然后这边就会有人讲话，然后这边就会有人讲话，你就觉得你是生活在那个城寨里面。我觉得环绕音效做得很好。那接着我们来讨论剧情喽。剧情刚刚前面讨论完了，继续接着讲。给分数，剧情我想要给9分，然后我要讲为什么被扣1分，因为其实他在我各方面我都觉得那个蛮完美的，但是因为我这个人就很奇怪，我喜欢看有一点带有遗憾的结局，然后我就觉得这个结局就是它太理想化了。对，所以我就没有那么喜欢，所以我刚刚就跟他们说，我希望他们可以停在渔港就好。你好变态！给9.2分，我真的很喜欢看爽片，然后就是一路顺下去的那种。但是我不是中间那个龙卷风死掉嘛，我就觉得超级无敌难过，因为他超帅的。是洪金宝死掉你也难过吗？洪金宝一个老头子变成变态，他是反派，就算他是反派也很可怜。他死掉只有5秒钟。我给7分，因为我觉得后面就是想要赶快让它结束，然后就引得有点太悬了。这个真的，他就喜欢那种快。对，我前面有讲，我真的觉得就是因为我是细节控，我就会把前面跟后面就是有点接在一起，然后发现不太合逻辑，我就觉得就是那我就猜得到，就这样子。这个黑帮那种感觉，可是他们没有，他们很像一家人，他们私下都在唱卡拉 OK。对，他们私下就很像一家人，我觉得很棒，而且那段的剧情是可以共情的，对，就是会觉得很能共情，就觉得很温馨，是很温暖，感受他的感觉，会觉得说原来龙卷风在我，因为我可能看简介，我会觉得一个龙卷风只是一个老大，
可是就没想到他是一个就是非常照顾所有人的爸爸那种感觉，对他像爸爸。确实。6分原因是因为好听哦。其实它是一部爽片，前面跟后面有点搭不起来的感觉哦。但譬如说他拍到这个譬如说他拍到那个3个不是被围殴嘛？那3个被围殴，这时候导演跟在讲到底要死还是不要死？我看到感觉是导演在想，到底要给他们死还是不要死？给他们死，可能观众就觉得烂片，要给他们活下来，好吧？都什么因得什么果，最后会有什么走向？可这部片是完全没有的。其实最加分的就是它的场景跟音乐。对，场景，它那个场景啊，其实我就觉得又有点像那个宫崎骏的那个电影的那个感觉，声音少女声音少女很壮观香港版啊。宫崎骏。对啊，感觉里面都有什么神啊、佛啊都有。对，那个烧肉饭感觉超想去吃。消毒饭，你真的会想去参观。剧情点8分，前面我都觉得很棒，就是一开始就是导演要抓观众的心哦，就是说他从他落难，然后被迫进了九龙城寨，然后在里面体验他们的生活，慢慢去喜欢，让观众去喜欢他那个生活。就虽然他的环境很杂乱，但是你会觉得那边带有温情。落难嘛，然后温馨，再一次喜剧让你去喜欢之后，然后最后一段就有确实跟芊芊讲一样，我觉得不太合逻辑，反正是你断在就是米娅讲那一段就是不好的结局就好了。但通常我们在看电影啊，我自己是喜欢要有好的结局，不然会觉得说，那个古天乐被杀了之后，然后没有好结局，没有帮他报仇的话，我看了会很难过。所以以尼亚那一段来讲，我会觉得我可能看完就不想讲话，我会融入剧情里面，会真的无言那种。对。我们看完后啊，觉得这部电影无论在音质、画质、剧情、美术、动作、情绪都非常的上乘。剧组打造超级真实的场景来还原历史的九龙城寨，让观众马上沉浸在当年的九龙场景。现场的妹子们还以为是真实的实景拍摄的，完全无法想象这些都是实景搭设，所以画面都非常高分。音质只能说我们在英雄厅真的是刀光剑影，只是串流版本就有这种音效。铁丝很期待蓝光版再2刷。香港拍的电影自从杀破狼、叶问之后，音效都非常厉害。九龙城寨的武打动作非常多，如果自家剧院搭设效果很好的朋友们，绝对可以好好享受这部电影强烈的音效震撼。动作的可看性非常高，有《神剑闯江湖》的制作人，《神剑闯江湖》真人版可以拍到5集，动作场景绝对功不可没。为何佐藤健可以饰演千人斩拔刀斋，而且打斗的都非常精彩绝伦？其实主要在于拍摄前演员每天都在对打的苦练。古天乐超帅，那招踢飞后再把烟接住，也是每天苦练8小时的成果，才这么帅气。演员们打斗熟练后，过招速度是快，完全看不出是套招痕迹，所以《神剑闯江湖》是唯一一部受大家认可的真人版电影。九龙城寨电影再套上叶问的制作人，也加入动作拍摄，让九龙城寨融合了刚柔、跑酷、各种飞踢，还有砍不完的演员，动作戏让大家直呼过瘾啊！剧情则是邀请《无间道》的制作人，《无间道》的剧情可是连美国都想买剧本过去翻拍的神作。九龙城寨只用一部电影浓缩了主角悲惨遭遇，让观众认识主角。在九龙城寨遇到讲义气的四少，让观众体验到九龙城寨的温暖人心。四少在城寨里面打闹玩乐，让观众透过喜乐来喜欢九龙城寨的生活。接着再来一个逆天反转，后来剧情急转直下，让观众心情荡到最后的王子复仇记大快人心，采用安全牌的完美结局收尾。整部剧情的起承转合，剧情让观众体验了喜怒哀乐，让观影者情绪完全牢牢掌控在导演手中。所以九龙城寨围城无论是剧情、音效、画面，都获得了非常高的评价。我们最后统计分数为画质
9分，音质8.8分，剧情8分，最后总评为8.6分。恭喜九龙城寨拿到极高的评价分数，真的是实至名归啊！九龙城寨把电影该呈现给观众的五感都升华到了一个极高境界，称为五冠王都不为过啊！我想这部电影会跟《无间道》一样留名青史的，获得高分真的实至名归，推荐给大家。喜欢这部影片的朋友，请记得按赞、订阅、加分享哦，谢谢。感谢各位陪我一起看《九龙城寨之围城》。那如果喜欢我们今天录的这部影片的话，请记得按赞、订阅、加分享，谢谢，拜拜。